后刚好遇到韩国感恩节休息，因为像我们中秋节就是家人要聚在一起，所以就是民宿的主人就很好心，就是邀请我们大家一起共进就是感恩节的晚餐。韩国的泡菜真的不是开玩笑的辣。Oh, the river's cold and black and the bottom's long way